嗨，你好，我是蔡东杰。那我的门诊今天已经看完了，那今天出了一些状况，所以我没有用直播的方式，而用录影的方式来跟你做今天的分享。现在是礼拜一的晚上。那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题目叫做“当我放掉了我的锻炼工具”。那我之所以会这个分享，是今天早上我参加与吴老师有约的这个课程。那在这个课程当中，我今天终于等到了，我可以跟老师做一个对谈。那今天的对谈，我最想要请教老师的就是说，当老师遇到萨提尔之后，萨提尔对他的个人我产生了什么影响？那我可以用什么方法去锻炼自己？那这个部分其实是我一直知道的，就是说，在我们心理治疗里面，在学习会有两个部分，一个是认知层面，我知道这些事；那另外一个部分其实是我们的感受的部分。那在书本里面写的，其实大部分都是认知的部分，可是真的在临床工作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就是讲那些认知在天上飞的东西，而没有去跟病患的感受、自己的感受接触，所以这个治疗就会变得非常的虚假。而老师之所以会对于萨提尔这么样的感动，那老师今天讲，他思考了一下子，他就是说，他真的非常的爱萨提尔，所以萨提尔给他这个人跟人之间接触的这种感动，所以他知道了这个感动之后，老师在他的往后的人生当中，好像有一个目标，这是我的结论，他会一直遵循着这个目标，想要朝这个方向走。所以在上课、在临床工作当中，他去体会这种人跟人接触的感受。那对我来讲，这个当我上吴老师的课的时候，我真的会有这样的感受，看到老师跟同学就是模拟的案主的互动或案家的互动，我会很清楚知道老师有跟这个案主、案家有接触到，所以那种感动是可以直接感受到，我可以感受到了，会有，比如说眼睛会有里面会有眼泪啦，会很激动的。那这是一个非常舒服的过程，所以我在想，其实这是我希望带给我的病人有的经验。那因为我的学习习惯就是认知上面的学习，比如说我学催眠，我会知道，用什么样的催眠语言的模式会产生什么样的反应，那我怎么样去架构设计我的催眠的治疗的流程，对每一个病人。所以我觉得我要去锻炼自己，需要有一个方法，有一个工具。我一直在请教老师，那老师跟我讲说，其实这就是我的习惯，我的模式。可是当我有这个习惯、这个模式的时候，我就限制了我自己，那阻碍了我自己。所以对我来讲，今天最大的收获就是，坦白讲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会需要，因为我知道我自己的感受是强烈的，那我怎么样把这个强烈的感受，是我自己的反应，非常直接的，然后能够跟他更和谐，然后更能够善用这个能力，这个感受，来在我的日常生活、个人生活，在我跟病人互动的临床工作当中，能够有一些帮助。那我想，我很想要问老师的这个工具是什么？那老师很明确跟我讲，好像没有需要什么工具。当我遇到一些状况，包括
正向的、负向的、开心的、难过的、生气的，甚至会愤怒、会愤恨，这都是我的力量。而这个力量会造成我的不平衡，而这个不平衡正是我前进很大的动力。所以我不知道我会用什么方式能够学会体会到这个新的人生的课题，但是我觉得这应该是我生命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新的里程。这是我今天跟您做的分享。那因为以后有可能就会用影片的方式，而不是用直播的方式，因为在 Facebook 的直播它只能保留30天，我觉得这个很可惜。然后我今天是因为本来要在 YouTube 上面直播，就只在 YouTube， 但是今天一直没有办法上线，所以我先录好，等一下会上传上去。那你对我今天的分享有任何的想法想要回馈给我的，欢迎你在下面留言。那非常欢迎你能够加入与吴老师有约这个这么有能量、这么会感动人的一个课程。那我今天就分享到这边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